在千辛万苦中，我们终于出门了，小孩们。耶！赛跑！终于到达苗栗喽！现在时间是10点39分，小孩们都睡成一片了，辛苦的。老公也很累了。有够硬吗？我不知道怎么用啊。对，哦，对对对对。哇，看到不够用。干嘛那么感动？我已经从眼泪泪感动到流泪了。我太感动。你不要在这里。你不要往这，你不要再往这边追了，我快受不了了。这我们加冰块。谢谢。